大家好，我是柯大夫。在临床上我们碰到有这样的问题，包括我本人和临床上碰到了，有些人感染了新冠病毒，不管1眼、2眼还是3眼，有些人新冠感染后非常容易导致咳嗽千言不愈，时间1周2周咳嗽还是不断，这些到底是什么原因？那柯大夫帮大家分析一下，也可能是大家日常所遇到的比较困惑的问题。第一种原因，新冠病毒侵犯了呼吸道之后，呼吸道的黏膜它的完整性破坏，黏膜暴露，黏膜下的神经暴露了之后，它的气道变得非常的敏感，吃了一些食物，或者一运动，或者情绪激动，或者冷热交替的这种季节，都有可能导致咳嗽持续很长一段时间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的就咳嗽就关闭了。它现在是一个阀门的开关，一旦开了之后，常常需要8周左右才可能会关闭，这可能也就临床上呢叫做感染后咳嗽。其实的本身的肺部呢是没有太大的问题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新冠病毒也会继发一些其他的病原菌的感染，尤其是继发一些细菌感染或者肺炎支原体这些感染，如果合并有这些感染，那肯定会导致咳嗽可能会千言不愈，咳嗽时间很久。如果呢你不仔细去检查这些病原体，你是发现不了的，以为呢就是单纯新冠病毒感染。3种情况，有些人他本身的就是说气道它属于敏感的，或者是气道呢属于高反应性，但是呢它没有达到这个哮喘的诊断的标准。你感冒，包括其他的病毒感冒，包括流感之后，它也可能会体温退了之后可能会出现咳嗽，非常的剧烈。但一旦咳起来呢，就像哮喘发作一样，咳得非常的剧烈，甚至夜间运动之后咳嗽特别厉害。那这种人群新冠感染病毒后，当然会出现咳嗽会千言不愈，而且每次咳嗽都非常的剧烈，那就是本身气道有一高反应性的这些问题决定的，或者本身它就是有过敏体质的，那这些人是第3个因素。那第4个因素呢，就是有些人他原本就是有过敏性鼻炎，或者是有这种慢性的鼻窦炎，这些人感染了新冠病毒之后，容易呢出现慢性的鼻窦炎发作，或者急性的鼻窦炎，或者合并有过敏性鼻炎，这些鼻涕的分泌有倒流刺激咽喉部导致的这些慢性的咳嗽。如果鼻窦炎的咳嗽发作以后的咳嗽，往往是有这种含糖、利糖或者反射的分泌物是比较多的。所以说新冠病毒感染后，那又是比较新的病毒，人类对这种病毒的天然的这种免疫力保护能力是有限的。所以说早期有些新冠病毒感染的病人肺不好了，那总是咳嗽，总是反反复复，有可能呢是这些原因导致的。我是柯大夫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欢迎点赞转发给身边的朋友，一键3连。如果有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，谢谢。